喜乐，我现在请求弟兄姊妹把你们的麦克风打开，我们一起喊“耶稣复活了”，打开没有？开了，打开开了。预备起，耶耶稣稣复复活活了。了，主，感谢主。欢迎。耶稣基督的复活，给我们人类带来了希望。耶稣基督的复活，为我们人开辟了一条生的道路，让我们在他里面也能够复活，也能够进入神的国。这就是今天为什么我们这么多人这么高兴，这么喜乐。上周五，我们有一个受难节的纪念聚会，谢谢敏国弟兄和所有参与的弟兄姊妹们。把一整套这个节目都做成数字放在一起，还是要花很多精力和时间的。很多弟兄姊妹有参与。其实在这一段时间以来啊，我一直在分享耶稣走向十字架的这个信息。我们看到耶稣基督，他是神的独生爱子，是没有任何罪的，他是圣洁的。神圣的，却来到的世上道成肉身，为你为我为地上所有人的罪受尽了羞辱、痛苦、折磨、羞辱，并且死在那十字架上。所以我们在周五有这样的纪念的活动，我们知道信他的人，我们的罪就被钉在了十字架上，以至于当我们相信的时候，他的救恩就成就在我们身上。星期五，下午晚上5点半的时候，我们也去了这个旅店里面，来和这个开大麻生长点的人对话。我们也举着我们的牌子，我们可以说是去游示威，也可以说是去游行。我相信，感谢主，我们的应对还是很好的，还是很好的。我想有两边弟兄和很多弟兄姊妹都付出了很多。我也为我们的年轻人啊，真是感谢赞美主。Mina、Emily 还有这个 Ian 他们去了，真是神可以看到神给我们的下一代，让他们也爱神，让他们也愿意为基督的信仰能够去做工。我看到他们三个各自的表现，他们三个性格不一样，用的方式不一样，但是我为他们感到高兴。求神保守我们，也保守我们的下一代，能够在这弯曲背逆的世界里面，能够活出一个圣洁的生活，能够继续这个信仰传，一直一代一代的相传下去。来，让我们做个祷告。我们在天上父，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的生命是从你来的，我们所有看到的是从你而来的，但是在我们的鼻祖犯罪之后，人就远离了你，但是你从来没有舍弃过你的创造，特别是我们这些有带有你样式的形象的人。
你透过当初一个动物来拯救亚当夏娃，你后来透过一个方舟来拯救挪亚一家，后来你又特别呼召亚伯拉罕，再要在国度在地上建立一个属你的国度，但是我们人却悖逆，一个一个的，一代一代的失败。在2000多年以前，你又亲自下来，道成肉身，受尽了羞辱和苦难，为我们死在那十字架上。今天我们因着信，罪就被赦免，就成为你的儿女，你的灵就进入我们里面，让我们和你一起复活，以至于今天我们可以称为你阿爸父。今天在你国度里的，在基督里的人都高声欢呼，都倾心的赞美，把自己献在你的面前，为你所用，因为你是我们的主，你是我们的父。主，今天在这庆祝你复活的日子里，我们也听到了我们姊妹在你面前所做的见证，她经历到了你的大能，她听到了你的言语，让他认识到他是罪人，我们世上的每一个人都是罪人，你改变了他，你给他一个爱你的心，愿意追求你的心，你让他生命的改变，以至于他可以在公众面前可以来称颂，来赞美你，来为你做见证。主啊，我还是相信在座的已经成为你的儿女，都走过了这样的心理路程。今天在庆祝你复活日子的时候，我们的弟兄姊妹内心都非常的激动，要说出我们的赞美之言，要歌颂你的大能，歌颂你的大爱。主，就求你与我们同在，你的灵来充满我们，来保守我们，让我们今天的歌声，我们今天从心里的表达对你的爱，对你的歌颂赞美，主，都能达到你的宝座前。愿你让我们复活的灵也保守我们所使用的每一台设备，让我们在这一起平安喜乐，享受你的同在。哈利路亚，感谢主。孩子就把一切荣耀赞美都归给你。孩子祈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阿门。感谢主。我们知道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一生，他道成肉身，行了很多神迹奇事。这个在四福音书里面讲的非常的详细，一直到他受审判死亡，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死亡埋葬，3天后复活。我们平时说传福音，传福音，福音是什么？保罗在15章，在哥林多前书15章这里，他说道，我当日所领受传给你们的，第一就是基督照圣经所说，为我们的罪死了，而且埋葬了，又照圣经所说，第3天复活了。这就是我们今天要传讲的内容，这就是我们去传、去讲、去做见证，要让别人相信的具体的内容。就像刚才我们姊妹所说的那样，让他
透过圣经的学习，弟兄姊妹的传讲，让他认识到他自己是一个罪人。罪人的结局就是死亡，那罪人就需要救主脱离逃离死亡。很感谢主，后来他要经过一次祷告，神的大能让他经历到神对他的爱。这就是往往我们刚信主的时候，或者是没信主的时候，神要给我们一个证据，让我们能够认识他，就像他在生前在地上所行的那个些神迹是神迹的目的一样。他为什么行那么神迹？他就是想让人认识到他是神子，他是要来拯救世人的神的独生爱子，耶稣是基督，他们的弥赛亚，我们的弥赛亚。所以今天作为基督徒来说，每一个人都经历过神的恩典，都经历过神的大能。那其实他接下来还有一段经文也是要记住的，就是第五节到第八节这段经文，并且想给基法看，然后想给十二使徒看，后来一时想给500多弟兄看，其中一大半到如今还在，却也有已经睡了的。这个时间点就是当初保罗写这个哥林多前书的时候，以后想给雅各看，再想给使徒看。这个雅各应该是他的弟弟，他的弟弟在他死前并不相信他，他死了以后复活升天以后想给他看，他也相信了，也成为他的门徒，所以就雅各书。再想给众使徒看，末了想给我看，如同未到产期而生的人一般。所以我们的耶稣基督他复活是人的肉眼看见了的，很多人都为他做了见证的。这也就是说，其实那么多使徒，13个使徒，那么多使徒，他不会为了一个瞎话啊，我们编一个这个说耶稣没复活，我们说他复活了，我们就要为这个我们自己造的一个谎言，然后抛弃舍上自己的生命去传这个福音。我们其实和彼得、约翰、保罗啊，他们是一样的人，他们不会为这事去做的，你不会去做的。但是他们正是看到了、经历到了耶稣的复活，所以他们甘愿放下自己，把自己生命献上，去传扬这个耶稣基督死而复活的福音，以至于让更多的人相信，更多的人得救。我们前面讲都分享了，我只是在这里来复述一下。耶稣基督在最后一天他所经历的，我们可以设身处地的想一想，一个人在地上行了那么多神迹奇事，很多人都吃过他所从天上接下来的饼鱼，都蒙受过他的恩典，但是他却被他所选民的精英分子被判为死刑。以色列人是神的选民，以色列人是自为耶和华独一真神的一个民族，他们是非常骄傲的一个民族，因为在地上只有他这一个民族，神赐给有一套完整的律法，但是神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来到世上的时候，他们不仅仅拒绝了他，还要把他推上十字架，因为
耶稣基督到的世上来，要和罪人交朋友，他们却无法理解。他们认为耶稣基督，神给他们差遣的弥赛亚，应该出生在皇宫里面，应该和他们法利赛人、文士、祭司长站在一起。但是耶稣来了，却一头扎到穷人堆里面去，和那些他们认为是罪人的人在一起。他们对圣经传统性的解释和理解，把他们的眼睛和心蒙蔽了，以致他们听得见、看得见，却不明白。最后他们说，耶稣是亵渎神的，就把他推上了十字架。你想一想，他们亵渎神的，其实他们真正把耶稣推上十字架，是因为耶稣的教导比他们有权柄，比他们有能力，威胁到了他们的既得利益。这就是人，他和神没有真正那种关系的时候，仅仅从一个宗教的角度，他没有办法认识真神。所以今天我们弟兄姊妹们，千千万万别把我们的信仰当成一种宗教，我们要追求我们每一个人和耶稣基督个人的关系，而且我们在教会里面能够操练他复活以后的生活。接下来是什么？接下来是神的独生爱子被地上的权柄审判并判处死刑。这所有的宇宙万物都是神所创造的，任何的权柄都是神所赐予，直接赐予或者间接赐予的。但是这些地上的权柄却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要联合起来，要把这刀砍向真神，因为真神妨碍了他们。他们认为耶稣基督是要来扰乱他们秩序的。我们知道我们人间的秩序之所以混乱，是因为我们人间的罪，是因为你的罪，是因为我的罪，是因为我们大家的每个人的罪。人与神的关系颠倒甚至断绝了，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变得更加的丑陋，争斗、屠杀，民族与民族之间，国家与国家之间，都是以利益为优先。在神从神而来的那种属神的彼此相爱的关系荡然无存。这个权柄从神而来的，他们却用这个权柄把神的独生爱子给杀了。所以今天感谢主，今天我们手里面握有权柄的人要特别特别小心，我们要使用神手中给我们的权利，我们要来服侍神，而不是要来阻挡神的旨意。我们今天我们再想一想，被造之物要去来羞辱造物主，这多么大的一个悲哀和讽刺。但是在耶稣从审判到钉在十字架上，有多少人是想，这个人之所以能够走上十字架，他肯定有罪。他如果像他声称的那样，他是神的儿子，能够三天能够让建起圣殿的人，那他应该有能力
从十字架上走下来，有能力去批驳那些审判他的人，有能力把欺负他的人全部打倒。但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却没有任何反抗，没有任何辩解，因为他知道他走向十字架是要代替万人，千千万万所有的人的罪死的。他的死他是值得的，而且他是甘愿的。你想，我们今天别说是造物主，就是我们的儿女，如果把我们打得遍体鳞伤，我们又该如何反应？更何况我们的主，他是造天地万物之主，这个羞辱是多么的大。所以在这个中间，我们也许有父子之间关系，现在家庭的与孩子的关系，我们大人往往受不了一点委屈，有其实有虽然很多委屈都是我们大人所造成形成的，但是我们往往都要在儿女面前去发威，求神怜悯我们，他要背负我们的十字架，他要背负我们的十字架。我们人不愿意背负自己的十字架的，我们出现任何问题的时候，我们总会把眼睛把我们的手指头指向外人，指向其他人，都是别人的错，都是别人的错。即使谦卑一点承认一下自己，也是哦，我是有小错而已。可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没有错，他来到这世上却要来背负我们的十字架，而且背到骷髅地，把他自己，他被钉在了十字架上。想想今天我们，神也号召我们作为神的儿女，已经反应过来已经活了的人，我们要背自己的十字架，要背自己的十字架。前面我讲过，背上自己的十字架是自己的，就是那些不属神的我们的性情，不属神的我们的一些原来属于肉体那一套东西。而我们要做的事工，我们的弟兄姊妹，其他人不是我们的十字架，其他人是我们荣耀神的时刻，是我们荣耀神的机会。钉上十字架，耶稣被钉上十字架，耶稣受这么多羞辱，撒旦魔鬼觉得他胜利了，他可以把属神的东西，属神的基督钉在那十字架上，他以为可以把基督钉死。其实我们身上，或者我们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我们不论是个人还是群体，我们可以看到撒旦魔鬼的诡计。他可以说让我们把人搞得臭臭的，把我们人感到都搞得抬不起头来，那我们和人之间就没有关系了，人和人之间就没有联系，都微缩到自己的那个空间里面，或者发怒崩溃，身上背上炸弹把别人炸死。往往我们很多弟兄姊妹现在陷在一种很羞愧的里面，好像说以前我做过什么错事，但是经过神的这个认，我们经过认罪悔改以后，还始终那个
影子不能挥去。其实很多的时候都是魔鬼的恐告。如果我们真诚的到神面前去认罪悔改，我们在基督里面就能够战胜这些罪恶。所以我们耶稣基督钉上十字架是魔鬼的工作，是魔鬼的工作。但是他们是要把耶稣基督钉在十字架上，钉在那耻辱柱上，但是神却成就了他的大能和计划。所以今天我们在看到十字架的时候，我们不再会把那十字架看成一个残酷的记号，我们看的是我们信耶稣基督之人得救的一个记号。正是在那十字架上，神彰显了他的大爱，彰显了他的公义，彰显了他的能力。感谢主，我相信我们正是在他的耶稣神父神的这种大计划里面得到了救恩，和神和好，而且今天我们处在成圣的过程里面。我们来看具体的经文，他复活的具体的经文，在马太福音，我们先看一下27章62节这一段经文。他说，次日就是预备日的第二天，祭司长和法利赛人聚集来见比拉多。我们知道耶稣基督已经在星期五上午9点被钉在十字架上，到达12点的时候天突然变黑，而后到下午3点的时候，耶稣基督把自己的生命交给了神。而后再过了几个小时，约瑟得到耶稣的尸体，把他埋入坟墓里面。在预备日的第二天，也就是说耶稣被钉的过了一夜的第二天，如果按照推理的话，这一天应该是安息日，对不对？那安息日在这里他把它写成是预备日的第二天，预备日其实要预备这个 Passover 逾越节，来晚上要吃这个东西。那第二天按照他这个时间上推应该是安息日。安息日这也就是为什么，就是前天头一天晚上他们非常着急把耶稣葬进坟墓回家去了，因为他们要去过安息日。在安息日犹太人都知道是他们不能做任何工作的，甚至走路都不能走多长地方。但是呢，第二天在安息日里面，祭司长和法利赛人却又去见了比拉多。他们知道他们不该做的事情，他们去做了。就是在这里我只是讲一个，就是你可见我们人当我们处在罪里面的时候，当我们自己有一个心里有一个想法的时候，其实我们神的律法是什么我们都不顾了。甚至有很多时候，尤其对我们信神的人来说，我们觉得是为神而做的。这就是这帮祭司长和法利赛人的心态，他们是明知故犯，知法犯法，因为他们心里有一个愿望，就是要把耶稣基督，就把耶稣要钉在那十字架上，让他成为一个羞辱柱，
成为人所经验的是一个羞辱，不让人去看耶稣的。因为什么？因为他们知道耶稣以前说过他要复活，说什么呢？大人，我们记得那诱惑人的人还活着的时候曾说，三日我要复活，因此请吩咐人将坟墓把守妥当，直到第三日。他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说他们知道耶稣曾经给他们门徒们讲过，他要到耶路撒冷，要受祭司长、文士、法利赛人和长老的审判，被钉在十字架上，但是第三日要复活。这不是传言，这是耶稣基督亲自说的，所以这帮人就害怕。害怕什么？害怕是人在中间做什么事情，所以他去求这个比拉多要把人守住，不让人把他的尸体给偷走，所以编造一个什么谎言，说耶稣复活了。这就是他目的。目的是什么？目的是他们不愿意看到耶稣的复活。因为什么？因为耶稣复活的时候就表明耶稣是神，就把他们所有的观念全部打碎了，就把他们前面对耶稣的审判、对耶稣的评价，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就完全彻彻底底的是罪，是迫害神的罪。当我们处在某种状态的时候，真没有和神有那种亲密的关系的时候，我们按照我们的生活习惯，按照宗教的观点，很有可能我们会坠入这种名义上是在为神而活，但是其实是在为自己心里的那个偶像而活的状态。这后面就是在魔鬼在做工，他用了这些人。接来说，恐怕他的门徒把他偷了去，就告诉百姓他从死里复活了，这样拿后来的迷惑比先前的更厉害了。法利赛人祭司长他们相信有死里复活吗？他们相信，因为在历史上他们看见过，他们听说过，圣经里为他们记载过死里复活，对不对？伊丽莎让人复活过，他们在这过程里面，其实他们也看到拉撒路复活过，所以他们如果耶稣基督，如果耶稣能从死里复活，那说明什么？说明耶稣在之前所讲的话完完全全是事实，他的复活也是事实。他最后他不得不承认耶稣是道成肉身的神的儿子，是他们盼望了多少多少年的弥赛亚。复活是有威力的，复活是彰显了神的大能，他们也知道，但是他们不愿意这样的事情发生，就是这样的事情发生了，他也不想让人知道。这不是魔鬼的工作又是什么？比拉多也怕这样的事情发生，他说，你们有看守的兵去吧，尽你们所能的把守妥当。他们都带着看守的兵同去，封了石头，将坟墓把守妥当。你可见地上的这些所有的力量联合在一起来阻挡耶稣的复活。因为什么？因为耶稣的复如果耶稣复活了，证明他是
证明耶稣是对的，说的是对的，做的是属天的，那就把他们秩序，他们认为是他们的秩序，就全倒搞乱了。他们就不在人，不能够在人面前有权威，就不能在人的权面前发号施令，在他们不能随便去收税、去剥削、欺压普通的人。他们整个体系就完全就打破了，什么帝国呀，什么派的巡抚啊，什么祭司长啊，法利赛人呐、啊，那他们如何还在人前混？他们的利益还有吗？所以他们就联合起来来阻挡耶稣的复活。所以今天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没法否认法利赛人祭司长和犹太人的长老是在为神做事，因为他们认为他们是按照律法在行事，但是其结果呢，他们却把神的独生爱子钉在了十字架上。你弟兄姊妹们，我们明白这种在我们心里的一种偶像，把我们的信仰宗教化、偶像化所造成的严重后果吗？但愿我们今天的信仰是真实的，是一个新生命和神有亲密关系的信仰，而信的不要信的是我们心中的想象的那个偶像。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多读圣经，一定要能够经历到圣灵的带领，我们才能够真正体会神的大能。我在这里要讲这个，提一下这个，就是神是说话算数的神，因为三天后他要复活，是他说的，是基督说出来的，而且不止以处在说道，给门徒们教导的说道，他说的话是已经成就的，因为他是神。在圣经里你也可以看到，神的预言已经成就了 89% 以上，耶稣基督再来他也必定能成就，耶稣基督给我们的应许也必定能够成就。所以我们今天读圣经的时候，不要把圣经看的是一个实时的字，而是今天神透过圣灵在和我们讲话，它是带有感情色彩的，它是我们的天父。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灵修是如此的重要，我们要把那段时间分别出来，专专听他的声音，静静的听他的声音，享受他同在，享受和他对话的这个过程，慢慢的慢慢的我们的性情就会改变，就会越来越像他。所以今天基督徒来说，我们靠什么活着？我们靠什么又盼望？因为基督他给我们的应许，他要再来的应许。接下来在马太福音里面就讲耶稣复活的过程。安息日将近，七日的头一日天快亮的时候，抹大拉的玛利亚和那个玛利亚来看坟墓。安息日将近，在英文里面你可以翻到是 after Sabbath， 就是其实安息是刚刚过去，爱耶稣基督的姊妹们就来到了坟墓前，因为我们上次讲过，其实他们知道耶稣埋在哪里，甚至他们还准备了摸药等来处理，想处理耶稣的尸体，因为他们认为可能是上次的处理太急了，因为要回去过这个安息日。
头七日的头一日，我们今天说是星期天，对不对？我们今天一定要记得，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讲，星期天是七天这个循环里面的头一日。所以这样说来，我们的中文翻译就有点问题了，对不对？我们好像说星期一，其实是什么？应该是第二天，这个星期的第二天。因为我们知道 Sunday Monday 它并不是按这个数来排的，而是按有一个记号来说，比 Monday Tuesday。 所以今天我们明白为什么我们星期天是七天的第一天，因为这一天是基督复活的一天。这个时候是我们世界，对我们世界上的人来说，对被造之物来说，是最重要的一天。为什么？因为在旧约里面，神拣选了那么多人，他们有盼望，他们怀着很大的信心去成就神的旨意，但他们并没有看到他们的弥赛亚。他们把一切一切的盼望，一切一切的问题都交托在弥赛亚里，但他们并没有完完全全的得到。但是这一天成就了，那就是在这个时候基督复活的时刻。对我们来说，这一天的重要，我们如果是处在那个以前，我们只有死路一条。但是今天因为基督复活了，从那一天开始，世界上就有两条大路你可以走，我们可以选择了。所以在那个时刻是非常重要的时刻。所以在这里也提醒我们，我们爱什么，我们要殷勤。天快亮的时候，我们的那些摩达拉的玛利亚和那个玛利亚，因为它里面有两三个玛利亚，所以说是摩达拉的玛利亚和那个玛利亚，就是作为神的儿女来说，我们要和神有亲密的关系，真正的盼望他的复活。我们要殷勤，殷勤的来等待，殷勤的来盼望。忽然地大震动，因为主的使者从天上下来，把石头滚开，坐在上面。他的相貌如同闪电，衣服洁白如雪，看守的人就因他吓得浑身乱颤，甚至和死人一样。这个时候耶稣复活了。为什么他没让我们人看到他的复活的这个那个一瞬间？因为我们人经历不了那个大的。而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看到的是两个天使，是天使，有主的使者从天上下来，把石头滚开。耶稣复活是一个很大很大的能力，神的灵让耶稣基督复活，地大震动。在耶稣死的时候也是地大震动，因为他死的，耶稣的死感动了所有的被造之物，为其哀哭。但这个时候地大震动是因为耶稣复活了，被造之物最大的欢呼，把石头挪开。因为什么？我们知道那坟墓前他滚了一个大大的石头，好几个人都滚不开的。这个时候天使把他滚开，而且会坐到那石头上，相貌如闪电，衣服洁白如雪，这显示了他是圣洁的，就从神而来的天使，从神而来的天使是圣洁的，他要传达
准确的信息。看守的人哪见过这个场面？我们人很少很少人见到这样场面。他就吓得浑身乱颤，甚至和死人一样。在这个时，耶稣已经复活了。这个天使是来什么？来传福音的，来告诉人们耶稣已经复活了。所以那些不认识神的人会吓得浑身乱颤，甚至和死人一样。但是对于和神有关系的人来说，他们以前可能没见过，也害怕。但是天使是对直接对他们说的。天使说：“不要害怕，我知道你们是寻找那钉十字架的耶稣，他不在这里，照他所说的已经复活了。你们来看安放主的地方，快去告诉他的门徒，说他从死里复活了，并且要在你们一先往加利利去，在那里你们要见他。看哪，我已经告诉你们了。”这天使来干什么？天使来就是要告诉他们好消息的，耶稣复活了。在这之前，他们已经知道了耶稣要复活的消息，但他们心里面不一定完完全全百分之百的相信，他们可能还在怀疑，他们还在疑问，他们还在盼望耶稣什么时候能复活，能不能复活。但这个时候天使来了，给他们讲这个消息，耶稣已经复活了。他以前给你们，按照他以前给你们讲的，你要不信你们进去看看，坟墓里面是空的。马太福音没有说他们进去看，但是他们有使徒彼得跑来以后进去看，里面是空坟墓，仅仅有包裹耶稣尸体的那些麻布和衣服。耶稣复活了，而且他要吩咐你们要按照耶稣在没有上十字架之前给他们讲的话要去做，在那里他们可以看见耶稣。你知道这个对这些姊妹来说，对他们的师徒来说，他们也是很大很大的惊奇和震惊。这也就是为什么会在约翰福音里会写到，当他们听到耶稣复活的时候，他们急急忙忙的从他们所住的地方跑到的墓里面看一看。因为什么？因为他们以前没见过呀，因为他们以前见的和耶稣不一样，因为这个对他们的生命太重要了，对我们人类太重要了。如果他们确认耶稣复活了，那他们就可以认定耶稣就是神的独生爱子，是他们的主。你看最后一句话，天使说：“看哪，我已经把这个消息告诉你们了，我已经告诉你们了。”也就是说什么？也就是说，神要在我们人救恩计划里面要做的事情，神全做了。接下来，这个福音已经到了信他的人的心里面，你们要怎么做？我们要怎么做？接下来
妇女们就急忙离开坟墓，又害怕又大大的欢喜，跑去要报给他的门徒。害怕，害怕是我们人都会有害怕的心，对不对？因为这个什么事情对一种巨大能力、巨大力量、巨大权柄的一种惧怕，而且又欢欢喜喜，因为什么？因为他们已经得到了证明，耶稣他之前所说的要被钉在要受审判钉在十字架上而要复活是真的，是真的。那么有能力的耶稣，神的独生爱子复活了，对他们来说那该是多高兴的事儿啊！因为他们已经处在担惊受怕里面已经好几天了，这个将会是他们生命的转折点。他们知道他们下辈子有了盼望，知道他们知道他们会有永生，所以他们就急急忙忙的要跑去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给其他的门徒。第九节，忽然耶稣遇见他们说，愿你们平安，他们就上前抱住他的腿拜他。耶稣对他们说，不要害怕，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在那里他们必见我。这就是耶稣对他们特别特别的恩典，基督对他们特别特别的恩典。他们还处在一种害怕状态里面，耶稣就在这个时候向他们显现，愿你们平安，愿你们那里面不仅仅有欢喜，而且要平安，不要惧怕。当今天我们去传福音的时候，走出去传福音的时候，其实我们害怕的事情很多。我想这几天彭达弟兄正在经历这个整个过程，从我们人要去全知的去服侍神的过程里面开始的时候，都会有害怕的事情，非常真实，对自己下一步资源从哪里来，能不能靠得住，这都是对我们来说都是一个挑战。但是很感谢主，神爱我们，神爱这两位姊妹，他在那时候就亲自向他显现，就对他们说，不要害怕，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在那里必见我。所以我们的主当他呼召我们的时候，他必亲自向我们显现，加添我们的力量，让我们不要害怕，让我们不要害怕我们没有资源，让我们不要害怕世界上的一切的邪恶的势力，因为他在十字架上，他透过复活已经战胜了这些邪恶，战胜了死亡，战胜了罪恶。资源来说，在神那里算不着什么，我们只要按照神的心意走，他也许给我们一些让我们学的功课，但他最终会支持我们，让我们在服侍他的上面有宝足。不仅仅说你全职服侍是这样的，你就是弟兄姊妹们，当我们要走出我们的家门，当我们要去走进那些有需要的弟兄姊妹或者福音朋友面前的时候，他们是有需要的，我们如何去满足他们的需要，我们是要需要付出的，也许是你金钱，也许是你的时间，也许是你的耐心，我们是要付出的，
我们会有很多担心受怕的，但是神与我们同在，神会来安慰我们，会来保住我们，他会赐给我们足够的资源。我们如果是服侍神，就不要在这场害怕，我们所需要的就是要单单去寻求他的心意，而顺服他的带领。耶稣复活，耶稣复活是很特别的，耶稣的复活和以前的是不一样的。为什么说不一样？耶稣复了复活和拉撒路是不一样的。拉撒路他复活来以后，他还是要去死的，他的身体仅仅是病被医治好了，他的身体还是原来的身体。但是我们知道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他的身体和原来的身体就不一样了。耶稣基督在不受时间空间的限制了，对不对？就在福音书里记载到，当这些门徒们关着门在一起祷告的时候，耶稣就进来了。他从哪儿来的？没写到去给他开门啊。耶稣他的复活以后的身体和以前是不一样的，就像 Eric 弟兄带领我读我们那一段启应经文一样，他的是个可以称为是个灵体，不再受时间空间的限制的，因为他是神。第二点，他是在天国的第一个复活的，他在天国的第一个复活的，升天的也有，对不对？伊利亚也活的时候也升天了，但是他的升天的含义和基督升天的含义是不一样的。耶稣基督是第一个复活的，在天国的第一个复活的。那我们今天相信他的人，他是头生的果子，第一个果子，我们是后来的果子，我们也要复活，而且我们的复活是两步。第一步，今天你相信了，你的生命就复活了，因为他的灵在我们里面赐给我们的一个新的生命，我们这个生命就和他永永远远连接在了一起。而我们还有第二次复活，第二次复活是什么？第二次复活是他坐在宝藏审判的时候，其实对我们基督徒来说不是，应该是说他在空中来召唤我们的时候，在空中召唤我们的时候，我们如果那个时候还活在地上，感谢主，他马上什么给我们一个新的身体，让我们的身体转换一下，被他提到天上去。如果已经睡了的弟兄姊妹，以前所有睡了的弟兄姊妹，他就赐给他们一个完完全全的新的身体，提到空中和他永远同在。所以感谢主，因为基督的复活是一个属天国的复活，我们这些信的人，我们将来也要和他一样，我们也必然像他。这是在约翰以书里面讲的，因为我们能够见他的真体。所以感谢主，耶稣的复活一定要明白和以前的复活是不一样的。那耶稣复活有什么重要性？其实这一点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那里讲的清清楚楚的。如果耶稣不复活的话，没有复活，我们所传的变成枉然，你们所信的也是枉然。如果他没有复活，我们信来信去，最后还是死的。
我们也许是高兴，在这地上高兴一时，最终结局还是死。如果神没有复活，在说什么？神在说瞎话，因为他复活了。神不会说瞎话，神说的话每一步都必定成就。所以今天因为他复活了，所以我们信的不是枉然，我们必因信而得生，我们必因信和他在他里面有永生。因为他复活了，神说的是真实的，神说的也而且是按照圣经所说，在圣经里面一步一步的都给我们指点出来，透过先知已经给我们讲出来，不论是包括他的出生，他的事工，他所受的羞辱鞭伤，他被钉十字架，甚至他的衣服被抓阄分，都在旧约里面宣告出来。所以神说的每一句话都按照他说的所应验。今天耶稣的复活成了我们得救的凭据，对不对？我们天天都可以看到人死，对不对？最起码听说，而且世上的人也大概是隔一段时间就会没一个人，少一个人，死一个人，死是很平常的，但是复活的人却不多。如果他不复活，那我们信了一阵子还是和其他人一样去死，我们还在罪里面，为什么死还在罪里面？那这个信仰就没有任何意义，对不对？如果耶稣不复活的话，我们活的什么？我们只有在这儿，我们在这世上，当今这个世上得到了平安，得到了喜乐，得到了满足。其实我们人没有指望的，因为我们什么？因为我们在地上的很多的这些满足都是只是为我们自己的利益和肉体而已。那我们刻苦那么多，做那么多事情有什么意思呢？最后还得死。所以我们今天耶稣基督如果不复活，我们那个盼望是空的。但是今天正因为耶稣基督复活了，所以我们那个盼望是真实的，而且将来我们要和永永远远和基督在一起的。而且再次证明耶稣基督是神，因为当这些法利赛人文士们问他，你说你是神，你给我们显什么神迹让我们看来证明是神，他就讲过约拿先知的神迹，这个神迹是来表明他是神的。约拿三十三夜在大鱼肚腹中，人子也要这样三十三夜在地里头。所以复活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说，耶稣基督的复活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说很重要。他告诉我们，我们的罪，我们只要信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就给我们代替了，就给我们洗净了，就给我们赦免了。耶稣基督的复活向我们宣告他战胜了死亡，他战胜了罪恶，所以让跟随他的人，在基督里的人不要再受罪的辖制，我们成了在基督里的那样自由人，不会再受律法的辖制。我们去守律法不是出于强迫，而是出于甘愿，因为那是可以荣耀神的。而且在基督里面，基督已经成就了那些律法，让我们可以欢欢喜喜的和基督在一起，享受他给我们的祝福和保守，以至于我们今天在基督里面
跟着他，也是复活的。我们若是与基督同死，就信必与他同与他同活，因为知道基督既从死里复活，就不再死，死也不再做他的主了。我们以前是属于撒旦魔鬼，是属于死的，今天我们属于基督的，不再死了。我们以前那个老板是要死的，我们今天那个老板是永活的。我们和以前的老板就没再关系了，没有任何关系了。所以我们因信同耶稣基督同死同复活，而且要持续到永永远远。同死同复活是什么？就是说我们是对罪死的，对神是活的，因为我们还活在这地上。所以我说我们心里，我们里面有一个新的生命，当圣灵赐在我们里面的时候，神就给了我们一个新的生命，以至于让我们可以在基督里面有智慧，有力量，活出这个新的生命。我们要有这样的信心，因为耶稣基督已经在我们身上为我们做成了，不是我们自己做成的，而是耶稣基督借着我们的信已经做成了。我们今天是因着信成为神的儿女的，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善事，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事可以值得做神的儿女，配得做神的儿女，不是的，是耶稣基督的爱。我们这个礼物是白白得来的。所以今天我们在基督里面对罪死，也就是说什么？对罪死，也就意味着对我们身体上的要求，我们不要太敏感。我们有一个最基本的基础的生活，朴素的生活就足矣。但是我们对神活，要对神的呼召，对神的旨意要敏感，要去体会神的心肠，要能够成就神的旨意在这世上，那才是今天我们所谓对罪死，对罪活。今天我们在基督里面，我们透过读经、祷告、服事，每天都活在基督里面，每天都活在他的恩典里面，活在他这种爱里面，我们就会丢掉以前的一些习惯，老我里面的习惯，就会不再把世上的这种做事方式看得那么认真，看得那么重要，而是我们要在基督里面把神的旨意、神的方式看得最重要。所以但愿，但愿今天我们能够真正明白我们对罪死、对神活的这句话的含义，让我们真正活出神的旨意来，让我们在生活的各个层面，不论是在家庭里面，还是在我们的工作岗位里面，在教会的服侍里面，我们都是神的儿女，我们都是在服侍神。最后一段经文，我们更可以看到黑暗势力的最后的垂死挣扎。他们去的时候，看守的兵有几个进城去，将所经历的事都报告给祭司长。耶稣复活的那种能力的彰显，地大震动的那个动静，看守的人很清楚，天使把那个拔门的石头推开，大光的照，他们都知道。他们就到祭司长面前如实的向他们汇报，所以他震惊的是所有人，复活信息震惊的是所有的人。他以前说的现在真的复活了，不是我们人能挡得住的，不是黑暗势力都能够挡得住的。今天我们要明白，我们挡不住，不仅挡不住，我们还要为他的复活而高兴而喜乐，因为他复活了，我们因信也复活了，我们呢有了一个新的生命，
我们生命的就充满了真是神造我们的意义。但是对于黑暗势力来说，他不甘心他们的失败，他们要造谣，要编一些谎话，不让人亲眼看到这个人去相信，迷惑人。所以祭司长和长老举起商议，拿许多银钱给兵丁说，你们要这样说，夜间我们睡觉的时候，他的门徒来把他偷走了。倘若这话被巡抚听见，由我们劝他，保你们武士。兵丁受了银钱，就照所吩咐他们的去行。我们常言有一句话叫金钱能使鬼推磨，对不对？今天金钱能够使恶人，能够使罪人推磨。我相信今天信主的人给你利益再多，你都不会说基督没有复活。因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灵魂，我们的生命是拿金钱没办法衡量的，是金钱收买不了的。你知道星期五晚上那个人来反驳我们的理由是，他说了一句什么？他说我们要得利益，我们要分他那一条羹。你就可以知道世上的人他只有利益之讲，只有好处之讲，没有什么其他任何的神圣的东西。今天黑暗势力不论是在诱惑人上，还是错解神的话语，还是假基督假先知，他都会去用一些人的这个利益的角度，人的罪性的破口去诱惑欺骗。你知道这个全能神东方闪电他们在国内怎么去诱惑那些地方教会吗？他们就去专去找，先去找一个教会的领袖或者是长老啊，那个知识啊什么的，拉到他们跟他们讲，首先跟他们讲他们是真的。那有的人就去听啊，听了以后呢，就在找几个女性的去诱惑这些人，让他和女的有那种关系，把照片拍下来就要挟他们。很多国内那些尤其是农村的那些教会就是这样把他们给拉过去的。所以现在撒旦魔鬼在这市场，他利用各种各样的手段，利用我们人性的短处，利用我们人性最需要的那一块来去诱惑我们，吸引我们。所以今天我们真正在基督里复活了的弟兄姊妹，我们要多读圣经，要真正明白神的话，而且不要诱惑，不要怀疑任何人说的一句话，都要到圣经上去找到根据。不要听一个啊别人一个新的一个东西来了，听一听，哇，很感动就进去了。我们一定要在神的话语上找到根据。至于说到每一个人的经历，我不反对每个人有经历，感谢主，我有每一个人有不同的经历，感谢赞美主。因为我们神为什么给我们每个人不同的经历？因为每个人不一样，需要不一样。我们的这个怎么讲？所想的那个事情不一样。我们用那个经历是神为了医治我们，为了给我们平安，为了让我们看到他的大能，所以给我们一个特殊的经历。但是我们特殊的经历在其他人身上并不一定能够成立。
它只反映神爱我们，神怜悯我们。所以当别人说有经历的时候，为他感谢主，不一定去羡慕他们，他们有那种经历，说不定还可能是他们在属灵上面有欠缺，有他们身体需要医治的地方，但是我们要为这事感谢主，因为神爱我们每一个人，他按照我们的需要，他爱我们，他太知道我们了，他给我们精力要让我们去更多的去爱他，精力不要成为我们个人夸口的地方。神让我们在地上有付出，有充足的生活资源，但是这些充足的生活资源却不是我们要服侍的对象。神给我们丰富的资源是让我们去服侍他的，而不是让我们坐在这丰富的供应上来夸自己的荣耀。所以今天我们一定要摆明摆正我们和神的关系，我们要真正有一个忠心的，做一个忠心的人，谦卑的人，善良的人，在基督里面才能够真正的荣耀神。而后他们就编了这个谎言，这些话就在犹太人中间，也许是这句话就影响了很多犹太人来信耶稣。这2000年以来，你如果去看教会的历史，教会的历史上有很多出现过很多不是正统的假的福音、假的说法、不正确的解经。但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和世俗化社会的结合。耶稣到这世上来，他不是要建立一个基督帝国，他不是要重建耶路撒冷，地上的耶路撒冷，他要重建的天国国度是从天上来的耶路撒冷。在加拉太书里面写的一样很清楚，现在的耶路撒冷是什么？是和律法是一样的，但是将来要成就的那个耶路撒冷，新的耶路撒冷是从天上降下来的耶路撒冷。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一定要好好读圣经，一定要明白神的心意，一定要明白神耶稣复活的意义，他的唯一。我们今天在基督里面，我们一定要冲破黑暗势力的围堵，去揭穿他们的谎言。我们靠什么揭穿？我们要靠神的话，靠圣灵的带领，靠圣灵这是对我们每一个人带领，要把这个好消息传扬出去，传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听到这个好消息，直到耶稣复活了，你相信也能够和耶稣基督同死同复活，成为神的儿女。这就是今天我们纪念耶稣复活的意义。今天我们看到耶稣不仅仅死了，更重要的是他复活了。所以今天我们不是活在，不是为了死而活的，我们是为了将来的这个永生。我们现在已经活在永生里面，将来和耶稣见面，面对面而活的。所以不要害怕任何邪恶的势力，因为我们的主已经战胜了罪恶，已经战胜了黑暗，已经战胜了死亡，我们信他的人不会再死。所以我们要有这个信心，我们要这个勇气，在服侍神的过程里面有这个热情，在基督里面的人我们都复活了，我们都有一个新的生命，你信吗？
你信了就有一个新的生命，我们都跟着他复活了。所以在他里面复活，不是说我们受洗的那时候才复活，而是当你相信的时候，圣灵就赐在你的里面，你就已经复活了。受洗是我们为神，在相信神以后为神做的第一个见证，向公众宣告我是神的儿女了，向灵界宣告我是神的儿女了，任何黑暗的势力不要再来骚扰我，在我们教会的宣告我们是弟兄姊妹，我们是弟兄姊妹，我们要彼此相爱，彼此代祷，特别是为新信主新受洗的弟兄姊妹代祷，让他很快的涌入在我们中间来参与服事，我们一起成长。在以前我们所逮那个教会里面，一般来说是先做见证后受洗，因为在南方浸信会里面他们有个强烈的概念，就是说他受洗是加入教会，加入教会呢就要弟兄姊妹的同意，所以是先受洗先见证后受洗，他讲了见证以后弟兄姊妹觉得他可以进入这个我们的身体，可以接纳成我们的弟兄姊妹。当然我们教会的传统是先受洗后做见证，这样也很好，那他讲见证的时候呢心情更加的有感动。但不管怎么样，就是说因为今天这个环境的影响，我们就是让一名姊妹先做了见证，今天下午2点我们再去受洗。今天我们在看到，等下我们的姊妹在从水里出来的时候，在罗马书里面保罗就告诉我们，当这是一个意思，当我们把头闷在水里的时候，就表示我们与基督同埋葬了，当从水里出来的时候，就表明我们与基督同复活了，我们就有了一个新的生命，我们这个生命是属天的生命，不再属地了。那既然是属天的生命，就不再接受属地的这些规律啊、习惯啊、传统啊所辖制，我们就要活出来，因为神已经给了我们这个新的生命。所以但愿我们可能还有一段时间要待在网上，但是神给我们了一个新的生命，我们要活出来，我们要利用各种各样的方式去接触人，你以前的朋友也好，现在其实给我们更多的机会，他住在我们福建阿默斯的也好，住在外地也好，很感谢主，很感谢主。在现在在两边弟兄带那领袖群里面，又一位弟兄觉志 Alan 信主，这就是神的恩典。在这种方式里面，在透过网上这种方式里面，我们也可以 reach 到弟兄姊妹。所以但愿我们弟兄姊妹真是在神面前就像那玛利亚两位玛利亚一样殷勤，要体恤神的心肠，在这种环境下神要让我们做什么，神要让我们如何去活出这个新生命，如何去荣耀他，要让我们有传福音的那种热情。很感谢主，这个永红姊妹回去以后就给他的同事朋友传福音，就把人拉入那个领袖群里面。所以我们要尽我们的力量，要忠心，要殷勤的，怀着善良的心去传讲神的复活，以至于我们在有一起更多的人在一起来享受复活的荣耀和大能。来，让我们祷告。
我们在天上父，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你2000多年以前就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死，三天后为我们复活，以至于让我们信你的人可以得到新的生命，我们的罪就被清算，就被赦免，我们就成了你的儿女，我们可以喊你为我们的阿爸父，你如此的爱我们，把你的独生子爱子赐给了我们，今天我们成了你的儿女，今天我们成了复活的人，复活是一个新的生命，那就抚育了神的使命。主，就求你加添我们的力量，加添我们的信心，让我们每一天都能活出属神的、属基督的生命来，让我们在你的恩典里面享受你的同在。孩子，就把一切荣耀赞美都归给你，我们祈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